那不知道是从几年前开始，那 gang staging 这个词在混音圈中慢慢变得流行起来。那它好像是一个混音的标准化操作，那好像没做这个操作，我的混音就不对了，声音就不好了。那它好像又是一个混音的秘技啊！你没做 gang staging 啊？嗯，怪不得你的声音听起来怪怪的呢。那么它究竟是什么？今天我们就一起来看一看。来，我们先给完全不知道 gang staging 的朋友们来科普一下近几年经常看到的说法任务。那我们混音的时候呢，每一轨的电频都要满足一定的大小，如果导进来的分轨它不满足这个要求，我们就需要手动对电频来做一些调节，这就是 gang staging。 那么调到多大才叫做合适？如果是 view 表，那就是零 view。 那如果是数字电频表，那就是 RMS 负 18dB。 那么具体怎么调？那大部分 DAW 都可以在音频素材块中直接调，比如 Reaper 可以通过升高或者拉低 MIDI 素材的方法，或者你也可以通过宿主自带的插件来实现，比如 Pro Tools 的 Trim。 那这里面有一个重点，那就是虽然是调节电频，但我们不能通过调音台的推子来实现。为什么？因为 Gang Staging 是为了让刚刚进入调音台的信号就保持在合适范围内，这样我们才可以用正确的电频来开始混音，而推子那已经是经历了各种效果器之后的了，那就达不到让进入调音台的信号电频正确这个目的。那说到这儿，严谨的小胖又开始想了，把 gang staging 说的那么神，那如果没做 gang staging 究竟对混音有啥影响？电频太大，削波了我知道肯定不行，但如果没削波但又比标准的负 18RMS 大，我混音会怎么样？而且如果电频比负18小又会怎么样？那要理清这些问题，我们就不能像刚刚开头那样只是简单的记住几个做 gain staging 的步骤和插件，我们需要重新回到开头再来回答一遍什么是 gain staging。 首先，确实是在近几年开始频繁出现 gain staging 的文字和视频，但 gain staging 本身并不是一个源自数字时代的概念，它其实源自模拟时代。此外，它也不是所谓混音的操作，它其实被包含在音乐制作中的每一个步骤。Gain staging 指的是你音乐生产的每一个 stage 都要对信号的 gain 做好控制。从最初的录音开始，你在话筒拾到的信号，到你过硬件效果器时每一个效果器进出的信号，然后到进出调音台每一轨的信号，直到最后的母带，我们都必须把电频控制在合适的范围内。那这样的解释是不是显得合理了很多？那么回到上面的问题，不让我削波我懂，为什么还不让我太大？那如果我们把尺度拉长到模拟时代，就比较容易理解。我们在之前这期视频中提到了，模拟系统的失真并不像数字削波那样有明确的边界。在模拟环境下，你使用的是系统推荐的最佳值，比如说 0VU 加 4DBU。 那如果信号超过这个值，可能会失真，但也可能不会。那正因为如此，大佬才需要引入一个叫做 gain staging 的概念来不断的叮嘱你，你电频千万不能太大哦。那太小嘞，同样回到模拟时代就很好解释，模拟设备的底噪大呀，如果信号太小，那么信噪比就会很低，所以大佬就需要引入 gain staging 的概念来不断叮嘱你，电频也千万不能太小哦。那既不能太大也不能太小，所以就必须保持在中间的合理范围内。那音乐制作的每一个步骤都有各自的电频合理范围需要你去保持，音乐制作中的每一步都需要你把电频控制这件事记在心中，这就叫 gain staging。那么到了数字时代， gain staging 有什么不同？那首先从广义上说，当然不会有不同啊，因为它的约束是约束音乐制作这道流程本身，而无关是模拟还是数字。但如果从狭义的近几年频繁出现的所谓混音 gain staging 操作来说，那故事可能就不一样了。之前这个视频也提到了，由于当今 DAW 都是64位浮点的内部精度，那么就算我们把分轨都拉到标准的负 18RMS 以下，也不会实质性的降低信噪比。注意，这里指的是导入分轨后把电频拉低，而不是上一个环节提供了电频太小的分轨。而如果电频大于所谓的标准的负18呢？那我们之前的视频也聊了，别说大于负18了，就算你分轨爆了都没有关系，只要总线不爆就行，对吧？所以在这样的背景下，有什么必须的理由是让我们在混音开始前非得把每一条分轨都定格在负 18RMS 吗？没有，你想想就知道了。
不能大于负十八，因为怕爆嘛；不能小于负十八，因为怕信噪比低嘛。而这两个理由，在当今64位浮点的数字时代下，都已经不存在了。在这种背景下，数字时代 Game Staging 的意义就变成了许多视频讲到的一个操作便利性的意义。比如说，你没做 Game Staging， 那么原本很小声的分轨，你就需要用调音台把它们推得特别大。那就会导致推子推到最大值加12 dB 还不够用，而原本很大声的分轨呢，你就需要用推子把它拉得很小。那由于推子的音量变化那不是线性的，在-20 dB 的地方，你用鼠标或者控台拉动1厘米，那可能电瓶就会相差10 dB， 而在0 dB 附近拉动1厘米，那电瓶可能就只相差1 dB。 那么前者呢，就不利于你做精细化调节。那在我看来，这种情况在当代的 DAW 下也很容易破局啊。比如有的 DAW 按住 Shift 或者 Control 之类的来拉推子，哎，你就可以实现精细化调节。而有的 DAW 呢，这支持直接双击推子，直接输入你想要的电瓶，那可以说是精确到极点。至于推子推到顶都不够用的问题，很多 DAW 是支持输入大于12 dB 的，比如 Reaper 你输入100-200 dB 都可以。那这么说起来，那操作便利我承认，但这个好像也不是说非这样不可的理由。我插播一下，大家都知道这个频道主要讲乐理知识和音乐科普，那大多数科普我都会制作一些范例。那现在我以充电专属视频的形式，把范例的编曲混音进行详细讲解。那充电视频我使用是 B 站开放的最低档，为了保证质量呢，每月保底1期，争取2期日常免费的视频呢，那不受影响。那这些精心挑选过的范例都是为了解决某些特定的问题，要么是针对某种经典风格，或者是某种和弦的用法。那比如说欧洲版柳阳河揭秘的是怎么让你的音乐变得有古典味儿，比如说剪辑和弦，那讲的是如何用弦乐和木管这种小管弦来制作灵动轻快的管弦乐风格。比如真和弦讲的是如何把真和弦和变化和弦融入到你的作品中，丰富作品的和声。比如动作史诗弦乐讲的是如何制作出凶狠的攻击性强的史诗弦乐。那你完全可以没有负担的是，每一期范例的最终成品效果都会在开头试看的阶段完整呈现。所以大家如果有兴趣可以去看看，如果刚好某个充电视频聊的就是你困扰很久问题，或者是一直想学习的内容，那不是很好吗？那么是不是在当今的数字时代， Gain Staging 早就变成一个可以无视的过去式了？不要急，你要知道我们从来都没有完全结束模拟时代。即便你家里一台模拟硬件都没有，你也难免会用一种插件，仿硬件插件。那由于这类插件会刻意加入硬件的染色，而染色的大小跟输入电瓶那就是密切相关的吗？我们先在一轨无衰减的音频上加一个仿硬件效果器，再在另一个音频上呢先衰减20 dB， 再加同样的效果器，那出效果器后在它的负极 bus 上增加 20 dB 补回来，两轨反向看看有什么差别。我们可以看到输入的电瓶不同，最终会得到不同的结果。那插件不同，效果器参数不同，差别都会不一样。当然也不排除一种可能，就是有些仿硬件插件它们可能真的毫无差别。但无论如何，我们应该可以得出结论，输入错误的电瓶，我们确实可能获得错误的硬件染色。而比硬件危害更大的是，插件的使用由于过于方便，你可以每轨都挂一个甚至挂 N 个，那这就导致这些细小的错误或者说噪音会不断的累积，最终影响了混音的质感。所以从这个角度说，虽然是数字时代，我们依然不能完全无视分轨电瓶。注意完全无视的意思
是对分轨电瓶管都不管就直接开混了，这是不行的。但反过来，我们也不用把 gain staging 当成是一个魔法，一个宝典。比如说开混前必须把分轨都定在-18，那-17和-19都不行，因为宝典说了，定到了-18，我的声音质感就瞬间升华了，那这是不可能的，也是没必要的。比如刚刚实验，我们是让两轨相差20dB，但如果两轨相差6dB，反向出来的差距也就是这样而已。好，我们总结一下。Gain staging 是一个广义的大的约束规范，是让大家在做音乐的时候时刻保持电频控制的意识，而不是让你拘泥-18。但不过话说回来，这或许也就回答了为什么 Gain staging 的视频会在近几年频繁的出现，因为在数字时代让大家过于忽视它了，因为数字时代让大家有了千奇百怪的分轨，来自音源的、录音的、网上下载的 loop 素材，那这些分轨的电频可能完全不同，所以大量的文字啊、视频才会紧随其后，但又矫枉过正的出现，结果呢，又把 Gain staging 推上了一个混音圣坛。好了，如果觉得本期视频说的还不错，希望可以给个转发和三连，我们下期再见。